这就是我们公司今年最新的计划，你们有什么意见吗？我有。你说。那天我在医院碰到你，当时你跟我说你碰到了一名老员工，那名老员工的名字叫陈志明，对吗？陈志明，明叔华叔，陈志明是我爹爹以前的属下，曾经因为亏公公款被控坐牢，你们还有印象吧？其实真相是李顺昌嫁祸给他，他当了替死鬼，真正亏公公款的人是他。哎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你不要在这里胡闹好不好？是陈志明临死之前告诉我的。我相信一个人在临死前是不会诬赖别人的，他只是想在临死前告诉我真相而已。好，既然你说这些话是陈志明临死前告诉你的，那你现在要拿什么来证明呢？我说的都是真话。乐意，你年纪还小，不要随便相信别人说的话。我们公司有很多敌人，他们会想尽办法来打击我们，尤其是那个陈志明，他只是编个故事来骗你而已。无论如何，我是不会再相信你了。我决定撤出李顺昌总裁的位置，拿回公司的决策权。你们一定要相信我啊！当年要不是我爹爹发现他亏公公款，就不会代替他出国公干。如果不是因为这样，我爹爹妈咪就不会死了。是他害死我爹爹妈咪的。这家公司是你爹爹的，我迟早都会把它交还给你。只是我希望你能学会分辨是非黑白，不要那么容易相信别人。够了，你不要再虚情假意了，我一定会查出事情的真相，夺回属于我的一切的。我都跟你说了。